一分钟教会你弹唱罗大佑的这首《光阴的故事》。这首歌我们用到了三个和弦，它们分别是这和弦，右手弹6321123 ，C 和弦，右手弹5321123，还有 D 和弦，右手弹4321123。OK， 我们左手就用到这三个和弦，只需要来回转换。等我们练熟了呢，就可以开始弹唱了。春天的花开，秋天的风，以及冬天的洛阳。忧郁的青春，年少的我，曾经无惧的这么想。风车在四季轮回的歌，与它天天地流转。风花雪月的诗句里，我在年年地成长。流水它带走光阴的故事，改变了一个人。就在那多愁善感而初次等待的青春。你学会了吗？